近日，网红鼻祖陈珂最新的照片曝光，一头清爽的短发搭配花衬衫，假小子范十足。照片中，陈珂与好友亲密合照，一身花衬衫搭配清爽干练的短发以及黑 T， 再加上短裤，宛如一个假小子一样，大大的眼睛，笔挺的鼻子，再加上时而的微笑，不愧是网红鼻祖啊！而他那手臂上的纹身也是十分的霸气，与好友开心的交谈着，也是亲密无间啊！仔细想想看，这还是当年那个唱着飞向别人的床的陈珂吗？网友表示实在不敢认。